你叫什么名字啊? 我叫海诺。 我叫朵莉亚, 你可以叫我朵朵。 你一个人鱼族的大祭司，长这么大了还怕猫啊？你到底是来找你的人鱼之歌的，还是来捡破烂的？什么破烂呀？这可是我找到的线索。 不是，谁把烟火机打开了？当心点儿，晚上可不能出错。好美呀！今晚的烟火大会，一起去看吧。只要你别乱跑。 你的海螺连上我的命运之线，就算跑丢了，我也能找到你。
想用一生谱写这首歌。巨兽的代价是失去我们最珍贵的情感记忆。
No.